像这个陈凯这个药比较出色的是比较少，是比较少，真的是比较少，我还没看见。那么 PhD 的话呢，你要是想做一个 professor 的话，你必须要有 PhD， 那还是不够的，而且必须要有 post。如果你要到一个公司的话，那就很难讲，看你做的好不好，并不是说有 PhD 就可以，有的没有做的也很好。那么我这就说那个。我当时选要做 PhD 这个不做了，就 skip， 这样的话我可以省一点时间，因为没有那么多时间嘛，要两个都做的话那时间会很长。就是那一个，再一个呢就是 post 的话我做了两年，然后我就加入一个公司。那个 post 有的人做的很长呀，六年甚至可以十年，那到底要做多长时间的话，就当然两年就有了 post 这个经历。当时我的 project 呢是基因 therapy， 我已经看到这个基因 therapy 它是没有什么前景，就是经济没有经济的前景，可能我再做十年二十年也做不上去，所以趁早两年就走了。实际上事实也是这样，我十年前在做基因 therapy， 十年以后到现在其实也没有什么大的进展，事实证明的情况是对的，不能再做下去。虽然老板想让你再做下去，但是你不能听他，他有他的想法，你有你的想法。就是这个点。那么第二点呢是 research studies， 这个原有不够，就是我现在已经是 scientist 了，我呢就是想 promotion， 我能不能提升了，再提升了 manager 或者是 director 或者更高一点，就是每一步都它有一个目的，但这个目的要 realistic， 不是说是你 set 一个 goal， 你跟着你不可能拿到，你这个 probability almost zero。那你这个就不是不太现实，也有一个比较现实的那个就是probability at least 是那个 60%。 那么作为一个 research scientist 的经验的话呢，就是你要想做就是有 promotion， 就是跟老板能看上你，有这几点你可能是要做到。第一个呢， you have to do more than you pay for，有很多人说我就挣400块钱5万块钱，我不做那么多，我就是9点来5点走，我也不做什么，不想就是不想那么多，那么你也就挣5万块钱，你以后也是5万块钱，可能以后增加一点那个inflation 每年涨3%5%， that's it。 你呢必须要 do more than you pay for， 因为什么呢，因为你要 building the creditAnd show your capability。 如果你不做出来别人不知道的，你必须要做出来说，你看我能做这个，我能做这个，我还能做发明，那别人知道你的 capability 他才可能提升的。如果你没做出来，那我就是老板我也不会提升你，我不知道你有多大本事，对不对？那么你要把你的本事显示出来的话，你可能就不是5万块钱，对不对？他可能会有机会他会提你。再一个呢就是 think as you are the boss，想的时候不要光想你是一个 employee， 如果你就站到那个 boss 那个角度，你想就是我如果是 boss 的话，我要怎么做，我会怎么做，这个很重要的，因为这个你可以几乎是预测那个它的 future， 这个公司的 future。 这个公司比如说我原来是负责这个 molecular biology， 当时公司需要这个 recombinant protein， 那么我们呢就把它所有的 protein 都做出来了，我在做的过程中已经在想做完了怎么办，做完了这公司就不需要你再做，那怎么办？那你就比这个时候就比较想我们下一步要做什么，可能要改行，对不对？要做一些给公司需要的事情。再一个呢就是要做一个 leader 的话，你 you have to be open minded， you have to take rational approach not emotion。 很多人这个做决定的时候是 emotion， becauseI like this because I like it, not because there's a reason to do it. 再一个的话就是跟大家相处的话呢，要 open mind， 就是大家讲的时候要仔细听，然后呢，你可以给他们 feedback， 但是有道理的，不是说随便的一个。这我是这个 manager， 我说一呢就是一，这个你就不能改，那你可以改，你讲讲你的道理，那么我看看你的道理。比较好，这个 flexibility 非常重要，非常重要。我们其实有很多的这个教学，就是说
刚才那个雷雷